好，OK。那个昨天的话呢，因为太累哈，干，顾理长，我跟你讲哦，PlayStation VR 的啊，没办法玩久呢。我连续玩了3个小时到4个小时之后啊，我就睡了一天呢。しかもなさ、BB さ、アクサオ、アクサオ玩10分钟。だいまだ？で、ぶ来てないんだけど、まちょっだ。と待って、先看看有没有进来。まだオンラインしてないですか？有啊，有实况啊，你要reset 一下。おかしいな。今广告入ってる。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飽きたかな？飽きてきた。オッケーオッしたんでケー。しょ？是刚刚跟大家讲，就是 VR 的话呢，建议各位如果之后有机会入手的我要话，玩久。没有办法玩久的时候，我跟你讲，玩差不多15到30分钟，你就要休息至少1个小时哦，不然你身体应该会挂掉的时候，等我来就给我。你。当然，那第一个实况组因为实况 PlayStation 不一样，然后暴毙死掉就不好了，对。对呀、啊。你好，那个扫吧，怎么了？阿那个根扫怎烧，么了？我昨天给他玩那个Biohazard のDINA っていう、Kitchen かな。あれ見てた？見てない。あれ怖かったよ、本当に。すげえリアルって。やっぱり怖いか。そう、3分ですごくワクワクしてて、很开心的玩完之后，拿下眼镜就跑去快要吐出来了呢。真やっ的ぱ，真的有错吗？没有就不舒服，然后跑去谢就谢。是那个床上躺了很久，对。所以大家如果要在对那个 PlayStation VR 有期待的话，不要过高，自己先到这个如果有试玩的地方去玩玩看，觉得真的 OK 再买，不然呢你买回来你会很害怕带上这个东西，这都国外呢，因为玩完以后就会很不舒服。当然说玩一玩会习惯，但是这要看人，对啊，我说的我觉得应该可以，会习惯会吧。习惯的，但是初步刚戴的时候玩个2、3天会有点怕怕的，对，但是很漂亮，很厉害的 demo，玩完之后拆下头盔那一瞬间要习惯了，对，你会发现看到东西很像鱼眼的相机的那个画面呢。非常鱼眼知ってます？魚眼ね。魚眼のそういうビジョンが担ってるよね。リそアルの世界が見るとちょっと鱼眼の世界になっちゃう。因为你在看这个 VR 本身就是鱼眼的空间呢。对啊。好，那我们今天直播这个 PlayStation World。其实啊，这个顾理长根本算是完整版，但是我觉得还是 demo 的，就 demo boy 啊。好，先玩这对个呀，很刺激的还没这个来。London Histo，黑石头吧。PlayStation Move 対応しますから、这个 Move で使います。按下右边的控制器按钮。よし、左边。OK。教学しますか。最初から。哎，这个跟我讲，还有青光，还有阿六，五万的，顾立商现在也在 party 里头哈。好，我现在真的要戴上去，我现在是半戴头盔啊。今天我直接用 PS 直播，所以只能看得到我的这个游戏画面哈。啊，字幕的话，可能要等一下看，或是顾立再看。哎呀，亚历你马现修，在没办法看吗？没办法，因为没有字啊，戴上去之后没有字的时候。所以没办法调，没。没有办法有这个功能啊，こういう機能ないです。捡起饮料罐，然后看到我的双手，工理长，哈あれ哈，は、嘿嘿，哎，那你，あれ。どれ？日本語を話してくれるやつ。あれもダメ？
俺調整してなかったから今は中文でね。うん、あれ設定すればさ、至少你会知道有人有有那个有讲话是，但是我根本也不知道他讲什么。对啊，可以重设，我就变成重开了。下次好了，把罐子丢入盘子中的什么？我现在抓起来了，替好啊胡呀，立刻开抽屉，踢哦就该打，死鬼。拿起弹夹，哈！啊，这个就跟我那时候 demo 玩的是一样。これ面白い。把枪丢入盘子中。啊，干！掉地上了。哎、啊、，OK。盘子中。哦，チュートリアル完成。好。请继续选择游戏模式。好。两个控制器，刚又重来了，靠北。剧情模式，序幕，黑帮好了。これやっぱ綺麗ですよね。刚才子弹掉下来了，哦。哎。あくこれ寝ながらできる？寝ながら？躺着哦。うん。うん。躺着はできないと思う。あれ反端があるからさ、あのプレイステーションカメラ。只能够坐着。反端吗？嗯。往后仰可以啊。嗯。滚一下就也 OK 啊。或者是往。嗯。あの趴着呢？趴着。趴着。趴着，一米那也躺，这斜的可以啊，我现在就斜的。中文版的，有麻烦了、啊。哦，出现了我的伙伴，哪里啊？布法兰克，我不知道他在哪。下。我是那个。捕らわれてね、オベチョアですよね。お、光ってる、好亮。うん、で、摸摸手。好好近ね、クニさん、真的在旁边ね。跑到后面去了。どこ？跑到那边去了。お、好亮。お。当然有机会 ，Come on！ 因为在我看来，你的机会非常渺茫。手好痒，手好痒，不要看着我的脸，你走开。单纯，嗯，多单纯。只要溜进去抓四连呢，并带到法兰克面前就好。可是你怎么会把他变不见？你是怎么回事？我不知道。魔术师吗？没有，我真的不知道，好不好？告诉你，我也有一招小魔术可以变给你看。我会站起来。站起来，你可以看得到啊！哎、欸，你的头好亮哦！看好喽，看好你的头，嘿嘿，噔噔，咻！我亲，哎、欸，这都我亲亲触りますよ。哦，ちょっと待って，危ないよ，危ないよ。我现在只问你一个问题。危ないぞ，危险ですよ。他究竟去哪里了？他会跟着我哎、欸，我不知道啊。啊完蛋。啊，跳东西。嗯，好，抬头画面的 London Hist。好，各位，我现在正在 play 直播 PlayStation World 的 VR World 的那个枪战了。飞鸟与屠夫，昨日晚间7:03的。嗯嗯。哦，テーブル来た。テーブル来ました。お、お、香煙があります。クリさん、タバコありますよ。え、抽血加します。何これ？お、買ってくれ。お前、七心中弾。違う、いや、七心中弾は血加だけだよ。え、ガンは吐煙ね。できんの？そうだよ、タバコついて。すごい。
啊，哎、欸，妈记得，哎、欸，来叫呗，你要抽一根吗？我必须做掉他。他把鬼子也没死呢，阿哥。因为他跟俄罗斯人搞鬼。玩火。干，抽根烟好了。干，要不要吓我？科斯洛夫那个混账，干，靠他那些俄罗斯。你拍我也会，我也会拍猪，嗯。哎、欸，干，真的好像抽烟哦，库尼桑，打没打？而且你讲话他就会吐气呀、啊。哦，好多烟。嗯，还能输的可能？说的真好。哎，妈鸡的，你对的我，超像的，还能输的人呢？哦，好多烟还可以吹掉，你看。マイクもあるんだよな。マイク、そう、多分反応してる。だから、ツイッチじゃなくに、讲话也是。多分もう出ると思う。そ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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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うん。拍桌我也会、哈。不能比中指。中指次第ですね。拍手。他迟早也会被自己人杀死的。我一点都不怕，可以近一点。所以これ基本的にはある距離で移動できるんですね。テーブルの周り近い。音も同じ。听他的耳朵、眼睛也会感受得到。基本上是七点一声到了。嗯嗯。要抽烟吗？你会需要这些。行动电话。抽一点烟给你哈。没网络。手机要，可以带耳机，蓝牙。空出双手。好，叫做托雷奈。钞票。托雷奈，这是酬劳，不是赌金。现在我已经把警报器都装上去了，所以你只需要走进去，钱拿来，拿到手再走出来。耳机。简单。つけた。つけたかな。お金、金取れない。金取れない。干。お、干。哇塞、好紧张哦。钱给我、钱给我。あれ、お金、お金、お金とパス、パスですね。これ偽の ID、假的 ID、还有钱。钱可以烧一下吗？嗯。去把车开过来。焼けないですね。干，我都没有注意他们聊什么。烧不起来，不能烧钱啊。哦。ないですね。焼けない。嗯。手机烧一下。手机大丈夫的。说什么？从小看着你长大。ID card。收养你，你一直都是。啊靠呗。我也把你视为家人。现在我要退去幕后。他要抽烟呢，嗯，抽一下，我也抽一下。太怒气！好来，点给你。哦，干，不错哦。钱我收下来了哈。我不是不爱你钱。钱掉了。手机，手机，哎，手机。更别说这帮人，他是怎么回事？讨厌的老家伙抓狂了，真的吗？那个实力可以保住这一座小王国，丢不掉。这帮人抵抗科斯洛夫的侵略 ，ID 到底是你得亲手争取。好，一起抽。看过这个吗？这什么？这，给我一下。是整个。干，你还不给我？给我。全部都记在这本小黑册。今晚有许功，这个就是你的，真的吗？好，你说的 ，OK， 再抽一根。これタバコ吸うは本当にすげえ似てる、リアル。よし。タバコ吸ってるだけじゃねえ。おお、来た来た。うん。
これ何のゲームだよ。これシューティングゲームだけど、アクションじゃなくシューティングかな。バトベンチャー体験もできるだから、可以体验。我先对焦一下，对，这个位置比较刚好。看啥小了，干，You fuck man！看什么？就是要看呢。怎么样？我看近一点。Again， 那个要弹烟灰的，我们来玩一个小游戏。看什么叫摩拳擦掌？瑟琳娜在哪里？瑟琳娜在哪里？我怎么知道在哪里？你可以远走高飞吧。可是现在去，在我这儿，在你这儿。我们好奇的是，你知道他在哪吗？在哪？我不知道啊。你干你呢？我要把你烧成渣！我才不管法兰克怎么看待你，我不信任你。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那天只有两个人有机会去帮瑟琳娜，不是你就是我，结果竟然不是我。现在马子告诉我他，马子告诉我他，搞什么鬼？电话接电话，哎，电话给他哟。法兰克，法兰克，马德法克，怎样？算你走运，还要跟你讲话。跟我讲话，跟我讲话哎，法兰克呢？你先别管米奇，只要诚实的告诉我。换一边讲，这跟那个一样嘛 ，Samantha Lesson 一样。OK， 我怎么知道发生什么事？维特科斯洛夫的书房的事，突然在一个很奇怪的位置。那个卡拉古里亚人呢？我看有枪。有一个瓶子。我怎么知道啊？就是一个罐子。一种罐子的东西。我嘞？やっぱ移動できないのはネックだな。光ってるね。あれ、取れない。これ。找出钥匙。干嘛？警卫来了。我怎么知道警卫在哪里？哎，有钥匙，钥匙来了。卡皮这是呢？我靠！要嘛？哎，真发亮。等一下。好远了，好呗，对焦一下，放不进去。哎，干，借放一下。OK。我已经很快了。哎，这什么？这什么？密码4084，四零八四也是。是我奇怪了，是哟。先对焦一下，有点危险。是的哟，是。好，书房安全。是按不下去的，哪的？哪的按不下去的哟？这怎么的？好，挡住了 是。哦，有是快就轻就的呢，是零的零的哟。喂，要按那个 T 钮哈，等一下，我先吊坠一下。零进不去的，这个是很讨厌的。这个箱子，看一点。这个操作应该要改善。对，距离可能没有抓好。啊，干，来不及的，是不是？发生什么事？我按到暂停了，靠背哦。暂停交流。有点远，等一下，对焦一下。こっちかな。零幺零有零了，干，快点啊！找不到，下面。
啊，看。Zero 有 Zero， 坐在下面一点。等住我，看你哪有知道密码，可是却……嗯，小。哎，要不要手推一点？这样我可能会还可能会找到一样。对，好，四零对，啊，四零八四是不是？八四。好 ，OK OK， 但是七盖七盖 ，OK。これ大丈夫だな。お、打開る。なんか開いた。あ、宝石。あ、OK。靠背。お、お、来た。ガーン。OK。いやいやいや、スイラー。おお。よし。よし、お、気持ちいい、気持ちいい。偷打？那边？楼上？但没不会中。对啦，还有一只。干他的！去死！啊呜啊呜！哦，超逼真的，天哪！人类，人类，站起来打啦！我现在是站着的，太屌了，干太危险，没有掩蔽物，快死了，GG了！哎呀，哎西，哦哦，楼上，打的感觉如何？哇，就是二楼有人在打我，然后前面有人在那边翻滚，超嗨的，哎呀，哦，很逼真，呵呵，嗯，对，就真的前面有个柜子挡住了，就是完全立体的，我已经忘记外面的世界了，靠北，干啊干楼上，哦哦。不要走，楼上楼上有人，给我过来，快点！嘿嘿，拿钻石走人了啊！快点快点，走开走开走，拿到了！看，死过哎！阿志，好热！哦，眼罩都流汗了，真的。汗かくんですね。うん。暑いだから。よし。また来た。囚われたな、やっぱり。問出答案、你没有用啊、我还是被关着。这可以做格斗游戏，对啊，而且蛮累的。哎，我亲口杀瓦利马斯哟！我敢打我啊！一跌，骗谁呀你？哦、oh, ，好，姑你，这就是我那时候就是玩那个 demo 的时候的游戏。过年呢，啊，那后车门可以打开的时候，哎、hey, ，hello， 好漂亮哦，把门给你关上，好吧。哦、oh, ，这个车好大呢，后车厢的时候，哎、hey, ，要喝饮料吗？来喝一下，嗯，用耳朵喝也可以哦，鼻孔。用鼻孔喝，Hello， 嘿嘿，眼戳眼睛啊，一袋一袋，干，把它放好。啊、哦，弹夹有很多啦。嗯哼，靠背，
有人追上来的感觉哦，有人追上来了，下去了，哦，干，见鬼啦，开车车门，番茄肉酱哪里？哦哦，哇靠，大丈夫？大丈夫？哎，哦，碎了，哦，干掉下来，付出代价也是。什么东西？哦，是哟，好来的，可能要的哦，爆掉！开车门后面没人，没人，哼，切！哎哎呦，啊！打不来，可能要的哦，超嗨的哦、欸，小心啊，小心啊！左边还是右边？左边。你想干什么？啊！超嗨了！射油箱哦，射油箱好。哦吼！等一下，等一下，子弹不够。这轮胎也有用哎。油箱爆炸吧，碎啦！库尼超嗨的，后面有没有人？没有人呢、欸。好，二十奥特曼，走嗨！碎啦！告别换手，干！哎、欸，你还没说风凉话，快狙狙了，快狙狙了！喂喂喂喂！快狙狙了！画面好恐怖，快狙狙了！哎呦，狙狙吧你，超嗨的啊哈！这是为什么不爆呢？油门好帅，油箱超帅的，注意啦！当然，你被枪。神枪手呢？哇、哦，他们都会动。装甲车，我靠，装甲车出现了。豌豆枪什么？豌豆枪没有这种东西。哦哦哦！开近一点啦、啊，好危险的。哦哦！哦我冰冰酒哦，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よ。危ない，危ない，危ない，危ない。为什么在叫我？哦，呵呵就是怎样，不要再撞了。哦，啊，哦，车子，车子，看这台车先过去吧。我、哦、这个人都射不死，会不会太强？哇靠！干掉自己人了喂！对啊，笨蛋！哦，很危险的、啊！哦，撞了撞的好，射弹药箱，射了射了射了！哦吼，他要爆炸了，他要爆炸了！哦，哇哦，干！这骇客人物慢动作，超级慢动作。哇哦！来救我！呀，看到了！呀，超赞的啦！超赞啊！差一点点，差很多，快没有油了，没油了，没子弹了，换手。我们来玩枪丢来丢去的游戏。没有油了，没有油了。哎，我全身都是汗呐、啊，快烧起来了，很危险的。嗯。该死，他骗了我们，他要铲除党羽，看看东尼的下场吧。他根本在耍我们。东尼是谁？想不到我们居然会。谁是东尼？他以为我们会死。没有死。这也没办法，是不是？那我们现在要去哪里？你说，嗯，都没子弹了。嗯。拍拍，好不好？
不要太难过了，好吗？我们拿到了法兰克，就摸一摸头哈，这个家伙给你摸摸，好不好？讨拍拍，摸得好准哦。吃的吃的，一呢？吃的吃的，那阿达玛呢？哦，头发好光滑。靠背，好热啊，库尼桑，阿志哦，面白いね。そう、さっきのおっさんだ。うん。暑い、本当に。また戻ってきた。うん。どうでしょう、おっさん。法兰克，法兰克来了，因为他已经来到这里了。法兰克，哎，快来救我！没问题。这件事至关重大，对你来说是这样。真的哈？所以非要我弄脏自己的手吗？还是你们有人想要告诉我到底发生什么事？嗯 ，I don't know。我才正要开始玩汉奸呢！你疯了，米奇？你开笑了你？现在是2016年10月16号呢，哈、啊！哦，不要冲动，不要冲动，不要冲动，两个人不要冲动，好不好？有，这咋办？嗯，该死的警报！该死的警报！法国老东尼，法国老东尼，谁是法国老东尼？真的不知道。说死吧，法兰克！我受够你暗中耍我了！你设计我们，完了！不要靠过来！天哪，我跟你打架起来，打起来了！哦，不要！枪口不要对人，很危险！哦，我靠，好帅！我现在看到超立体，他们两个就是在我面前打架！天哪！哦，拿刀出来了！哇塞，格斗啊！小心啊！靠靠边！不要打架，不要打！哦干！啊干！被插到一刀了！阿爸，一代！咦？对手对手！来哦干！什么东西掉下来？就打不来！干！有什么东西？哦干！枪掉了！快捡起来！好，来了！这个白痴吧！别听他的，他是个最大的人。要射谁？库里桑，杀了他！杀了谁？伙伴没听他的，他设计我们，他想杀掉我们。他们的其他同じ意味ですから、こっちにします。干！啊干！没射中，靠边呀！啊！干！一代新的，没子弹呀！一発だけだよ、最初から。あ、刺された。死んだ。あ、これ終わりです。あ、結束了。すごいね、これ。哇塞、那很精彩ね。但是短いね、有点短。挑战完成飞鸟图中所有的互动动作。あ、なるほど、もう終わった。すげえ。好，稍微要休息一下，不然真的会想吐。可是真的超过瘾哎，我的ほんま すごかった，就是有很明显的三个人，两个人在旁边跟你那边拉赛，然后那边跟你对战的那个感觉，非常非常的细腻，すごい。啊。干我整个额头都是汗了，太可怕了。啊，这个可很难，妈鸡的。好，这个是 PlayStation World 第一款这个游戏试玩哦，不是试玩哦，是正式的。这个 London Pass， 伦敦什么街头黑帮枪战的，我不知道叫什么。还不错，超过瘾的哦。这个原则上玩起来也比较不会头晕哦，所以这个可以体验一下。好，终于可以回来看一下各位的留言。
よし。まだあれあるでしょ、続きは。このゲームはもう終わり。多分分歧之があると思う。俺刚刚开枪好像没射中。啊、嗯。多分最后的章节再玩几次，应该就是干掉你的伙伴或是干掉老板的。好、啊、好。这么 ending 你们搞的。嗯。嗯。稍微。短いな、でも1時間ないやん。そうでもこれ長く続けると本当にあの声不舒服だ。うん。で今度少ない。玩这游戏之前真的要特别要注意哦，这个。一定要把这个时间要控制，休息一下，不要一直玩下去，一直玩下去可能会出人命，我觉得。对啊，还有吼，未满十二岁的小朋友千万不要玩哦，上面是这么写的。嗯，十二歳未満の人は必ずやらないでください。これちょっと危険かもしれない。搞不好会变白痴，我不知道，乱讲的。几岁以下？十二岁，官方是讲十二岁，我不知道原因。对，是哦。嗯、那有闪光，那么危险的东西，会有那种会有闪的那种状态吧？还有玩的时候，有时候会有不舒服的话呢，记得一定要拿下来哦，不要勉强玩。勉强玩的话，你明天就不用上班了，嗯、就会变成这个隔天的话，你整个好像喝醉酒一样，没有办法，走路都会歪歪的。嗯，啊，面白い。これ、下一个要玩什么？等一下我去抽根烟一下，稍微休息，抽根烟一下。哎，我也在抽烟哦。
はい、国さんいますか？いないか。よし。あ、我回来了。除非真的不想去上班，那就晚吧，汉克长。好，跟大家打个招呼哈，那个 M UM 长、青光长，还有阿瑞跟小 P 长，小 P 吃喜酒哦，慢慢吃哎。还有这个青光跟 Bethany 长 ，You suck，Yeah，I'm suck，Yeah。还有这个 Nago Pass 长，还有这个汉克，汉克长哦，我们玩。初你也去喝茶 ，OK。好，今天玩的是 PlayStation Vita 的哈，今天会介绍还会再拿几款。我跟你讲，各位就是我直播的其他的那几款啊，玩起来都会超想吐，所以那个可能搞不好15分钟以内我直播就要赶快换掉哈。晚一点的话，应该其他的 game 哈。我先把这个 PlayStation World 的每一款小游戏都玩过一次哈，让大家了解一下哈。然后今天是礼拜天，趁这个时间。玩一玩，其实我想赶快把 VR 的游戏介绍完，你知道吗？因为这个介绍起来比一般介绍游戏还要来得痛苦、刺激，但是对实况组本身也是一种挑战哈、哦。不能待太久，待太久会想吐的。嗯。啊，国立さん、戻ったか。じゃあ次のゲーム行きますか、国立さん。どうぞ。Next game， 玩那个海洋的好了。海生博物馆，你还没玩那个吗？还没有，这个游戏我都还没有玩过。对啊，我就自己想说留着体验看看，先对准一下，继续结束回到主选单。它还有另外一个模式，然后好像是枪战模式，试试看好了，都给他玩一场哈，介绍彻底一点。但是我的木木跑到哪里去了？干，我的木木嘞！哦，好，这里。选择游戏模式。哦，不是这个。两个动态控制器。米奇的射击场，对，米奇。等一下哦，我稍微把麻烦狙击者轮胎款瞄准辅助，这什么东西？好，试试看。这应该是他游戏的枪战模式吧？我想。啊，这干，今天天气非常热嘞，哈，热到我已经快冻了。你开冷气有？我没有开耶，我在忍耐。对，已经入秋了，怎么还是这么热哈？真的是令人觉得莫名其妙。哦，好，今天有枪，太好，太好哦，很热。那个，今天我有一个礼物给你。什么礼物？听起来很恐怖。不是我。嗯，但上个礼拜那个电稿来台湾、哦，电稿来台湾居然没有跟我讲，可是啊，然后呢，他要买东西哦，谢谢电稿呢，电稿上，对，又，这是枪战游戏嘛，剩六分钟，什么功法？あの何のプレゼント？お、T シャツ。T シャツまたポンコツか。あかん打到人体靠背。这次又什么？あかん射错我的靠背哦。他射头，他射肩膀是。射头，我干这个手会抖呢，手抖就打不好。有了有了，死一死吧你哈。哦吼！行耶！哎呦，感人值挡住！射胸膛，射心脏，射没中。干，还有手榴弹！好西！狼嘞，狼嘞！这边有人呐、啊！他妈的你，躲那边！
よし。銃弾、かっ。はい。呜呼！正中头部。耶、yeah, ！正中。嗯，那你。呜呼！赛光那是十五呢。嗯。赛光。太空针十五呢？那你。电影。嗯。我看了。你看了？好看吗？不错，对不对？还不错看。对啊，超棒的，好不好？好、哦，射击场好像就这样。嗯，选择射击场。哦，它还有很多几个不同的那个、啊，可是我觉得应该差不多，好吧？对，我们还是先就这样好了。好，我们来体验它其他的游戏。実は俺先日 DV あのブルーレイ買ったんですよ。中文的比较便宜呢，800块左右，他还送那个动画的版本，就是两片装，800块台币，台币也是1800，对，我那时候去日本看是有看到那个蓝光，可是他就是只有 for Japanese 跟英文，没有中文，这样有点伤脑筋。但是，嗯，我们台湾的那一片蓝光的话是没有那个、哦。没有日文字幕的，有日文发音的，没有。所以你是看日文发音还是日本发音的？日文发音的，那如何都？我要放在那个网路上。哦，好好。干这个，那偷偷讲这个，这样不好吧？为什么爆雷呢？偷偷放网路上，我们只是知道这件事而已，我们没有看这样子。我买正版的。那个放的应该是。大陆人了，所以应该是的，中国大陆那边的。环绕四周，享受风景。我现在在水里，今お水の中にですね。これ。はい、じゃあ行きます。これ多分見るだけ。哦哦。嗯，在水里头的画面很饱满呢。啊，可是天气这么热，我在水里。哇哦。值回票价，值过哎！我觉得会有大发现，从来没人获准在这个海域进行打捞作业，所以我们得快点。哦，这个鱼，この魚でかいね，好大只。菜鸟，无人探测机会跟你一起下去，只要找到固定住的东西，乌龟的龙，乌龟啊的龙，乌龟库鲁卡姆呢？后面也有，哦。好棒哦，这个，哎、欸，看到乌龟了，哇！底下是未知水域，海龟在那边游泳。这是逛啊，什么海参馆吗？啊、你带哟，乌龟又来了，哇，好大只哦！叠个，叠个，四个，起重吗？海龟流来了 ，Hello，Hello， 哦，近，哦，这个目测大概一只大概有200-300公分左右，300多公分大海龟，哦，太动了，往下走了，哎，海龟拜拜，哦，一下打，走掉了，收到讯号，啊，これ見るだけやな、コニー、これ。啊，这种记得很漂亮。下一层楼，哦，やばいやばい。美味しい、これ美味しい。刺身作ったらサーディンいいでしょ、これ。やばい。看可以拍，我感觉超逼真的呢，真的好像潜到水下面去。哦，卡尼，美味しい、美味しそう，好吃的感觉呢。哦，好大一只，看那一只。大家伙在底下。我看那个 demo 好像会有大鲨鱼，不知道是什么样子。真的吗？啊！这个下降的感觉很像电梯向下。
不过稍微一点点一点点的晕眩，一点点，嗯，速度感如果慢慢的话可以，很快的话可能就会吐。哎、干，看到我这个国立南等于农工厂工农沙卡纳红鱼，国立南等于农。まだ見えてない。まだ見えてない。10分、10秒後が見えると思う。サメじゃなくて、これサメ？サメじゃない。お、でかい。好大只。目测大概、干他妈这2公尺左右，不止哦，8公尺。嘿，嘿，红鱼哦。嘿，嘿嘿嘿 ，man， あの嘿ですか？嘿じゃない。A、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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U、A、O 的 A 哈 ，A、A です。哎、欸、哇，一派呢？看那这边哪里啊？关岛吗？哦，真的很大只哎！这个 size 我怎么目测呢？三四公尺加尾巴吧，吼！但是大家看画面看不出来，跟实际在这边看真的超大只的。Oh my god！ Take it， take it， 好，好，我又得了，一年。好，各位，这个如果不敢尝试浮潜潜水的朋友，可以透过 VR 可以感受到浮潜的魅力，这真的很酷啊！哇，地震仪亮了一下，卡利。地震仪亮了一下，后面有没有东西？底下有东西在移动，看不到。底下旁边是我家的电风扇，我摸到我家电风扇，好痛！哦，那个下。明明在水里，为什么我觉得这么的热呢？啊，这应该要开冷气才对，开冷气才会有这个感觉。干、啊、什么？珊瑚礁啊！就。哎、欸，看到灯会喷出来，这什么？很恶心的，珊瑚的是吧？小心摇晃。多冒险！罗干啊，不对。なんか来た。あ、灯不见了。あ、怖い。国さん、怖い。うん、怖いの、怖い。怖い。先暗、暗暗的。あ、クラゲ出现了。水母ですね。水母綺麗だね。クラゲ一本出てきた。一匹です。一只。会发光的水母。どこ？お、好多クラゲよ。おお。水母でクラゲっていうの、国さん、多分。ん？水母。クラゲ？よし。クラゲ、クラゲ。クラゲいっぱい。漂亮ね。大的、小的都有。近一点看、有没有看？あ、不能过头、哼、过头就会变暗了。哦、oh, ，いいね。でも暑い。哇，好多、哦。哦、oh, ，OK， 按错了，靠背。按错按钮吼，不好意思。好，继续。要按声音按到关闭。嗯，好的，有好多。大丈夫です。卡利，荧幕显示我们快要穿过去了。哦，随时会离开洞穴。继续往下走了，就快快。姐姐，笼子照明能恢复吗？这样好多了。哦，好多了。哦，又是卡尼，不一样的卡尼。高深。哦，でかい。なんか、なんかあるよ。玩意究竟是从哪里冒出来的？鬼早看到一条船呢。姐姐，知道那艘船从哪里来的吗？知道嘞。报老大，不知道，他没有发出讯号，也没有报告指出这一区有这么大的东西沉下去过。これ潜水艦がもな、潜水艇ですか？这绝对是军用船。刚沉不久。这表面上就有人来了。何？画面。画面？まだ来てない？来てるじゃん。哦，潜水艇的时候，顾理长，潜水艇。看样子我们中奖了，一艘来路不
潜水艇超帅呢！我、哦、靠，かっこいいね！宇宙戦艦ヤマトじゃん。看来康老把肮脏工作丢给我们吧。好，菜鸟，动作快！残骸的资讯有多少就收集多少，我不要空手而归。不要空手而归。我也只能够坐着而已啊。潜水时限还早，辐射的问题比较大。辐射问题比较大。哦，有在游荡了。地震仪刚又亮了。地震仪刚在亮，亮什么？时间不多，尽量找出特别的东西。探测机会接手后的工作。地下有东西，发出强烈的热源讯号，有可能是辐射源。辐射源很危险，那赶快离开啦！这打不来呢。你看，它有个辐射讯号一直在那边，喂喂喂喂。哎，嗯，捡到什么东西吗？捡到一个残骸，那一台，那个捡到一台那个。哦，什么箱子啊？什么鬼东西？什么鬼东西？那就是康乐要我们找的东西。什么东西啊？其他那有。小心处理那箱子，别搞出爆炸。我们得把箱子里的东西完整回收。完整回收。来看看是什么？我觉得我们不是唯一一群在找那个箱子的人。好像有火山的感觉哦，真的是。等等，我们侦测到有个大家伙朝你过去了。有个大家伙，我听见，哦干，我看到鲨鱼了，我靠呗，来た。あいつ来た。デモでナイズ鲨鱼来た。哦干，でかい。クリさんでかい。これ。我靠呗嘞，我靠，林老师干。哦，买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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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目测大概应该有。七八公尺哦，就抓进来，厚度哦，厚度大概，干你拿，这个要怎么讲呢？刚才拿了靠，哦，要给困难个，哦，我靠，困扛得都不敢，跟那看电摩不一样，这个戴维亚好大只，被咬走了，他干他吃掉了，吃掉了，嗨，台柱哦，得个，红土你得快拿，我的。哦，要移动了，移动了，大丈夫。这个，干什么事情？为什么在摇？摇什么摇？卡住了啦！喂，快来救我！我快死了！东西掉下去了啦！哎、欸，石头掉下来了！喂喂，快进进来，好不？哦，干！为什么在水里会咳嗽？喂，干还没走，靠背哦、喔！哎、欸，这很大只哎、欸，我没骗你，干，真的超大只，超烦的。我谢门，我好大、啊，干你！大家可以做四十个人份的沙西米没有问题、啊，什么没有一百人份都可以哦、喔。奇怪呢，过来，都。我干你老的，我靠呗，靠呗，派气啊派气啊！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よ。啊，干干掉，要吃掉了，要把灯吃掉。啊，不来不来，哎，派气啊，救人哦！哎，回来哦，回来回来。没有安全架了，我要逃走了。下面有鲨鱼啊！听得到我讲话吗？救人啊！救人哦！又来了，不要！干死定了，死定了，死定了！他又在旋转，跟鲨鱼一样，要跟啊！干哦！吓一跳，往下走。去哪里了？去哪里了？去哪里了？赶快往上拉！哦，干！哇塞！我滴盖，干！你哪有这个太近了，太近了，太近了！不需要，不需要，不要再旋转了，好不好？哎、欸，干！呜呼呼呼呼！呜！啊，哑巴，哑巴，哑巴！看，穷追不舍呢。
看不要撞了，哎，哦，啊，摇摆，拿多多，哇哇，哇，你明明就知道发生什么事情，说没事的，又是平凡的一天，一点都不平凡。体验怎么样？初体验靠北死了，好不好？我想我不能再叫你菜鸟了。菜什么鸟了？他妈的，我什么事都没做。T P C 呢？不是，卡利，卡利怪妞吗？显示有人进到我们的航线。问题。看来我们有客人了，而且我觉得我们有他们在找的东西。可以换钱呐、啊。你把我卷入什么麻烦了？哪有什么麻烦？哦，我的个！好吧，这个是看起来很刺激的一段鲨鱼影片。嗯，我的。重玩下潜不用就是一样了，选择新下潜什么意思啊？珊瑚礁从开始笼中欣赏哦，所以这是可以欣赏画面的金剑鲨鱼直通海底哦，就是它可以分你要看哪一段，是不是看起来是这样？好啦，这个体验就大概是这样。嗯，結構面白いですね。リアルで、还蛮怎么讲？非常非常的刺激，但是不能玩哦，就是看很精彩这样子。哎呀，よし。あれだけで。嗯，見るだけ。嗯。好，这个是 Ocean Dis 啊，怎么 Desilent 是不是 ？Discrane 怎么我不知道怎么念哦啊。Danger Ball 危险球，危险球应该是可以玩的吧？看看，加入未来体育活动，训练并打败对手 ，VR 头盔装置。好，锦标赛这应该是 mini game 吧？是不是？干，我听到什么啪一声，什么东西掉了吗？我的打火机掉了，哦，不重要，随便。按圈来进行游戏，等一下哦。来た！哇塞，这是什么比赛会场？是不是？这应该就是乒乓的那个吧？乒乓的立体版哦，巨像，怎么玩？嗯，哦，超立体耶！三二一，来了，球来了！我用头去顶就对了。嘿，感觉看不到我。中得分没有？哎呦！好刺激！哎呀，哎呦！死！碎啦，得分！很简单，但是其实还蛮趣味度蛮高的、啊，蛮有趣的。正中中间，哇塞！天花板也可以拆耶，现在。加速了！变化球来了！啊干！啊！我看到我的球飞过去了，天哪、啊！好，马上就打变化球，哇，我厉害！これちょっとあれなんていうの之前讲的ブロック崩しみたいなやつ、アーカンロイド、おしました。あとコンジェン感是非常非常够的，游戏性是比较单调一点，但是还蛮真的，你要，喂，哎，多的小哦，干托卡东已经破皮了，我力继续要力哈，继续没得挡了啦你，啊西，我盖，我加速了，
哎呦，我还可以打那个嘞，滑油啊，陀螺球，旋转的飞碟球，你赢了，嗯，好，好，就是这样子的一款游戏而已。第二回合开始 ，Round Two， 复制人，难得复制人了、啊，复制人点哪等于你？善逆 H Go， 开打了。喂、欸，我、哦、干两颗球，另外一颗已经不掉防御区了。飞碟球，唰，飞两颗，哇塞！我、哦、干，这是超难的，妈的，输了。嘘、嗯，啊干，可恶，干一直要打飞碟球。打不出来，rush， 认真了，我要认真了，哎呦，去死吧你！还不狙狙，还不狙狙，哦，狙狙的干，哇靠，超强！线面线飞碟球来的，嗯，看，有这个 AI 变强了，变化球啊线，干妈的没有两个就没了，没有一分都没有拿到 ，GG 了 ，GG 了，真的。I'm suck， 就干这回合输了，游戏结束 ，Game over。まあこんな感じです。还不错啦、嗯，这个看起来是比较单调，但是其实体验起来的感觉还蛮有意思的哈，就是乒乓嘛哦，完全具象立体空间的乒乓啊，乒乓的，就是算乒乓球的那种打法。还是蛮酷的，好，那就再换别支。嗯，我玩多久了？现在状况还可以，嗯，头还没有那么晕。Dungeon Ball VR Lush， 这个应该就是飙车那个吧？这个应该肯定会想吐，那你赶快先把它玩完好了。VR Lush。在加速下坡前蛇行超车之际，感受非法街头赛车的快感。将您最好的成绩放在上线榜，不需要、哦、用 VR 头盔来带这个装置。好，巡回赛，好，巡回赛。用我的摇杆把你转动吧，去吧，去吧，呼！你可以玩这个球，呼！战斗陀螺。哼哼，那个要打排球。哎，加一个猫。看这个应该会想吐的。等一下。好。靠身体的摆动来闪避道路。这个应该会是。第一人称的滑板游戏，竞速一次危机四伏，开始时间，准备就绪了吗 ？Are you ready？ 那、啊、中文化，我、哦、开始，我靠呗，哦，干，哦，快吐了，快吐了，哎，干，哎呀，别，还要。死给海海！噔噔，左转！哦哦哦！哎、欸，敢弄车，靠呗！哎呦，敢！看来不会撞死哎、欸！我、哦、看这山谷好漂亮，
噔噔，啊靠呗，还抓不到那个闪的台面骨，嗷嗷，我弄起来，要飞起来，要飞起来了，干没事，然后就用滑板这样滑了，这很危险的哦。平常小朋友不要乱学、啊。哦，那个，哦，哎呦，哦哦，哇哦哦哦，热气球好漂亮啊！哎呦，啊干，哎呦，穿过去了。喵，干过山洞了，干雪山隧道，没有，哦，哇哦。桥好漂亮、啊、哦耶呼死过耶死过噔噔噔从中间啊穿过去了很靠北哎呦我靠我被投出来被投出来我、哦、靠为什么会撇掉哎嗯感觉这个应该原则上都不会撞车的但是会卡卡道路就是了，哦，到基隆港了，基隆港边，应该是终点了吧？是不是？终点ですね。着いた。こんな感じ。竞速二姿势，啊，干，还有第二关就对是，好，总共有四个关卡。我靠。夜呢？夜出発。看我的头好像断掉了。这样会比较适合一点。哇塞！哇哦！哦！哦！转弯，转弯，转弯！过头了，过头了！你看。哦，卡车乱开，哦干！咻！偷看旁边的景物，ちょっと，哦哇哦哇哦，呼，啊靠！哎呦！往下冲，往下冲！你那边过来，过来，过来，过来！啊，这！哦，啊不来，不来！看，库里玩这个会有点不舒服哦，对不对？它的速度会有一种，因为要转弯转那个，实际上你并没有在真的在转，你就头在动而已。哦，那个。为什么这么热呢？明明这边是晚上，好热的感觉。因为我现在实际上是白天的下午两点多，热死了。哎，啊去！哦，要到终点了。嗯，看奈呢，过来。啊！哎呦，最大。哦，有风吹进来了。我们家窗户嘛，好，竞速第三狮子山，好不好？第三关，好热。感不是一样吗？这有什么差吗？哎呦！真真真真真真！哇！要不然，真真真真真真，咻！好多信任。欸不要超车啊很危险的。飞了呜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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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偏了偏了，我的天哪、啊！噔，哦吼，厉害！呀呼！刚为什么减速了？为什么减速？GG了是不是？啊，时间不够，所以他还是有那个时间限制是不是。好，过到四至三，其实感觉像是差不多的。好，刚刚就是那个神经病的滑板。对，好，要稍微休息一下，这个头会真的有点晕。等一下我们玩这个 Odyssey， Scavenger， Scavenger Odyssey， 当然是机器人的吧，我记得。看一下各位的留言。哦，看来只有晴光在留言而已。晴光，所以开过车，我们看嘛，晴朗五和乐，开车的还没有玩哦。可是这游戏 VR 玩起来，其实真的不能戴太久，就不舒服。我已经强到很多次，玩的朋友真的要稍微注意一点。尤其是直播主，现在是拼着命的在直播，为了直播这样拼命，不然一般的话应该是玩一玩，大家已经受不了。有戏，看一下我的眼镜。Skin行きましょう。下一个游戏，这个。よし、やりますか。ちょっと待ってください。搭乘可在任何地形移动的外星机体，探索危险的星云，寻找神秘的生物资源。360度移动，能够史无前例。这看起来好像也会想吐，大概吧。嗯，惊险之旅开始。逃离，游戏。よし、行きます。回家的路，已抵达禁忌之环导航点，运输船减慢到亚光速，冷冻系统已解除，启动假死状态复苏程序。有的，我是外星人，又类比移动。这个我上次就试完，有玩过前面的。你看到我是超级赛亚人吗？还有我的护肩。呀、啊，手的细节也很漂亮啊！你看，按住 L2 跟 R2， 等一下。啊靠！我还是插上去，好痛啊！正在
启动拾荒机四型，正在分析驾驶 DNA 以供辨识。物种68%米迪亚人，32%不明种族。哇塞，什么液体插到身体里头来？169，好痛。状态：流亡无政府主义分子。哦西。战机器，这跟那天我们玩的力格很像，所以稍微有点担心，等一下会不会吐？真的要到禁忌之环去寻宝了。所有报告都指出，我们要找的圣物就在这里，每一条线索全都是指向这个危险的地点。什么危险的地点？商人们已经排好队，并开出有史以来前所未见的巨款，我们只要把圣物找出来就行了。请求运输船解开固定钳。准备着陆。哦，派去啊，派去啊！喂。哇，运输船损坏了。可恶，解开固定钳的机械装置融化了，我们必须轰出一条路。轰出一条路。启动武器中，摧毁那些操纵台，固定钳应该就会自动解开。好，我发现它射击游戏都用头，用头的移动去瞄，可是我觉得还不错。对。这种感觉还是蛮真的。左边。哦，我看到我机械人的脚在跑，这是蜘蛛机吧？按住你的腕，快速跑步。哦，这艘船再过不久就要解体了。快逃，快逃！哦，这会想吐哦。我们被困住了。把紧急门栓给拉下来。拉下来怎么拉？货舱完整性受损，我们现在处于零重力。哦。拾荒者抓紧了。拔掉了。哇哦！哇塞，零重力了！哇，飘起来了！干哇！空中 Metal Gear， 好，这游戏基本上应该是会晕的那一种哦，哦会晕的那一种。小心，接下来会很惊险，我们要穿过那片残骸。超惊险的话，我又不能发射飞弹的。哇哇哇哇哇哇哇！是，并非所有船舰都只是来寻找圣物的。不然呢？不然是在寻找什么？哦耶！防雾罩。部队下降到75%。防雾罩。53%，挡不住的。情况危急，我们需要安全的着陆地点。不能控制啊。26%，无法控制啊！外星人的手臂，四只手指头而已。展开紧急推进器，以减缓落伏。嗯，要降落了。护盾稳定，着陆倒数5、4、3。着陆了，着陆了，着陆了。2、1。到了，安全着陆。抵达禁忌之环了，虽然不是原本预定的着陆方式。护盾已重新充能，现在为100%，所有系统正常。你跟随导航点前进，我来尝试侦测圣物。丢掉，丢掉。什么？我怎么知道是什么？从来没看过像这样的东西。铁飞盘。有些米迪亚的疯子说禁忌之环的中心有异常物，还说那是神圣种子。发现巨大能源，是从地平线远方散发出来的。流浪者。流浪者。感应到驾驶 AI 共生连接出现扰动。哇靠！发光了。吸气。结束了吗？起初只有一片黑暗。哇哦，好亮。超亮，超亮的，这个跟什么吃迷幻药了嘛？这个。好多的三角形，正三角形。什么宇宙？巨石。哇哦！哇哦！渐渐的，我们的子孙遗忘了我们。
好立体，好大啊，这个。好。时光者，我以为我失去你了，你刚才完全失去意识了。完全失去意识了，真的。正在扫描异常通讯的来源，一定是其中一个残骸传来某个疯子的残存资料记录。你机械的时光者装甲好细致哦。我正在更新导航点附属系统，目标巨石。目标巨石，走吧。好吧，我们必须穿越这些小行星，启动四足行走跳跃引擎。跳跃引擎是注视你想跳跃过去的地点，并按住 L2 按钮来启动跳跃系统。我靠，跳起来了！如果我们能跳过去，你会看见绿色箭头。咻！第二张踏脚石。我们找找看有没有安全的路线可以通过这场风暴。哦，我可不想加入这个太空垃圾。好帅！发现资料盒，它还能用。把能量钩连接上去就能下载。我靠，这样 OK 吗？这样咬得住吗？可以耶。这里有，不行。嘿，我、哦、这跳跃会有居重力感，会有点想吐，真的。眼睛闭一下。光谱图书显示有外星生命体、怎么会有东西生活在这种地方？怎么不可能呢？什么都有可能的，好不好？哎，这什么？丢掉。我看到有这个奇怪的剑达出奇蛋。剑达出奇蛋 ，Go。好，不祥的预感。感测器侦测到那个水晶体发出强大的能源，用能量钩吸收能源。哇哦，吸收了！我想我可以利用能源暂时让武器极度充能。哇哦，超必杀技！我买。哦，来到黑暗洞窟了。正在取得生命体毒素，他们到处都是，正在尝试锁定他们的位置。哦，好多只哦，有 bug 啊，不，有虫子啊 ，overhead 过热。哦，这超棒的，好酷哦！可以走这里。掌握目标移动。掌握目标。虫子来了 ，bug。哦，好多。Overhead。我靠，没有近距离攻击啊。操作感如何？操作感很棒啊，但是
你要先玩这个游戏，应该要适应一下，因为会它会有那个居力的那个表现，重力的表现，所以你实际上你并没有跳起来，所以它跳起来那个感觉，往上跟往下的时候，你会有一种晕眩不舒服的感觉出来，不一定。所以看到这个真的是，但是我现在发现我玩了几天之后，稍微有比较适应一点。你先不要转得太大，水平移就好了。六类比不要乱转，就不会太夸张。对啊，然后右类比较转的时候，先不要看焦点，对，或者是看中间集中一个点，这样就跟以前玩 FPS 很像啊。那时候以前玩那个 CS 的时候，初期大家玩电脑版也是玩到快吐了，有没有？后来不知道为什么大家习惯了，对，这个也是要习惯的。有敌人，做好准备。对，习惯这种被骗的居力，有没有？真的会习惯。对。你逃不掉了。没有别的武器吗？我看里面前面的这些敌人都好大一只哦。对啊，极度冲能发射了，全部通通杀光！别让他们轻易击倒我们。我这完全上下颠倒啊！呼呼。快速行走，有 bug。我敢怎么那么多啊？靠背啊！不会，超多了，超多了。看，我听到怪物声音了。真的吗？我现在打小怪。我们安全了。好。一点都不安全呐、第三章，登上星儿号。好，要暂停一下，快吐了。これ本当に頭が痛い。本当に。又会晕。这似乎一牙没错。哦，这个玩这个人会不舒服呢，就跟上次玩那个 League 那种游戏类型玩起来是很过瘾，但是通常不舒服的，不舒服的是已经开始冒冷汗了。所以直播这个也是一种挑战，对实况是一种挑战，还蛮痛苦的。痛苦，不能玩太久。对，我刚刚又玩超过时间了，超过一个小时了。妈的，30分钟应该有，15分钟就要休息。还好这个虫子不是蟑螂，不然会吓死。对，他刚刚那个虫子都看不清楚，绿绿的。库尼没有入手 VR， 没有呢。库尼要等他无限的时候才可能考虑会入手。还有同步要不会无限というか，其实这一代的技术还不完整。对啊，一定是不完整。对啊，第一代嘛。对、啊。我应该考虑的是第二代或第三代。还要到第三代去？第三代应该就完美了。重点是不一样，而且重点还是那个啊，就是
content 啊，游戏。对啊，现在就是都很浅，很像 demo 版嘛、啊。嗯，真的是 demo 版，完就是完整版的 demo，、嗯、关卡很少的。对啊，就太少了，还不叫游戏。有点像展示的意味，很像是你花那个、嗯、花钱到环球影城或是迪士尼4D 的那种影城里头，然后花了一笔钱，然后体验这样。只是说你可以无限的一直玩的，但是体验就是一直都一样的 content。嗯，对。啊，我也想他 content 不长，也是怕大家玩的太久，然后忘记把。头盔拿下来的时候、啊、会造成身体的不舒服，我觉得他们知道这一点，呵呵，所以不敢弄太长，也有可能。你看刚过一关他就提醒你按 option 可以暂停游戏，就是叫你休息一下。对啊，他大概搞不好一个关卡要抓15分钟左右，15分钟就让你停一下。嗯，这样不好玩、啊、就目前这个就是有瓶颈的，我懂。好，所以我要先去抽根烟一下。这个玩完应该这个游戏就结束了，但我还是撑一下好了，撑过去有再结束掉了。那总共有一只、两只、三只、四只、四个反转，好像是不一样过的。还是五个，这应该是最后一个，用方法应该就可以。好，把它撑过去好了。啊嘘！好，嗯，空中跳跃的点还蛮有趣的。资料代码，嗯，尼迪亚人的军用研究船星鹅属于七级探测船。星鹅号。这艘新舰的外壳布满被啃食的凹洞，那些恶心的生命体在吃它。嘿。我们想进去就得爬进去。这是打蟑螂的游戏吗？好多、哦、爬进去。陨石要来了，拾荒者快走，往星舰外壳的破洞前进，快走下去吗？侦测到星轮有残存的能量，但没有生命辅助系统，所有舱口都处于紧急锁定。啊，快吐了！怎样？扫描米迪亚船员，结果显示快吐了，快吐了！干，怎么会这样走路啊？超越居力的那个表现，就会很恶心。玩这个东西开始会冒冷汗了，你知道吗？干嘛那么辛苦？哇，看，哦，大怪出现了！护盾即将失效。快点啊！高飞啊，好大只，干掉了。我们无法继续承受这种攻击。
快拔掉它！我要逃开这里了，快吐了！我干，大怪跳出来了，宝贝。看起来像大蟑螂啊！哎呦！哦，我靠，好大只哦，其实蛮大只的，天哪！啊，快狙狙了，干狙狙！靠背嘞！この野郎！哎、欸，是 loading 吗？为什么是一片黑黑的？等等，砸烂你！他妈的 ！Go！ 不要到处闲晃了，我们得拿到圣物。嗯？什么状况？星河号船员一样的下场。嗯。什么意思？不要到处闲晃了，我们得拿到圣物。圣物在哪里啊？这个吗？这弹出来了。希望我们不会和星娥号船员一样的下场。干，卡住了啦，靠背哦。这要干嘛？跳不过去。哪一个是圣物啊？
我靠，在那里卡住了，跟你说。哎，前进就好吗？不是吗？不是，生物啊，苦力噶。无法前进的这样。要到处闲晃了。哇，干你哪好嘞？上面吗？按哪里按哪？啊，我不知道。横高啊。横側か。これ。天地無用啊！天啊 ！Oh my god！ 天地無用だよ。これ、これだからこそきついよ。哦，干想吐了。哎，木盾即将失效。啊！再受到几次攻击，我们就完蛋了。切！くそ。ハゲそう。ガリンだ俺。他气死我，真的快吐了。嗯、好，go go go go。太多家了，太多资源了，真的。哦，超大只怪。结束了。流浪者。我的左眼发现的地方正充满邪恶。充满邪恶，我都快吐了。必须彻底消灭你的宇宙。我并不这么想。哇塞，发亮。不用了，我已经快GG了。不用了，我不想了。
我已经要把昨天的饭菜给吐出来了。第一段落结束是什么？干，还有第二段落啊？还是怎样？OK， 结束了。好，我没有办法第二段落了，不好意思，快吐了。Ouch！ OK， 嗨。好，这个鲍鱼长又来哈，鲍鱼长无关，但是这个已经差不多了。赶快吃个布丁，这样吐起来味道比较好。靠北。对，以上是这个 PlayStation 5的 VR World 的所有游戏，真的晕爆了，我不是有在讲，真的超晕的，晕到快吐了，浑身长的不行。好，这个应该枪战的，还有开车的，全部都玩一次 ，OK。那个声音好小声，因为这现在是 VR 在对应哈，我只能靠我的 VR 眼睛，它强制只能用 VR 的麦克风。好，郭队长，那我这边要先休息，干再打下去我大概就吐出来了。好，那这个 PlayStation VR 我们这边直播呢就先到这边哦。啊，如果刚刚比较晚来的朋友哦，如果有兴趣的话，还是可以看一下这个重播的部分哦。好，那我们的直播就到这边哈，感谢我们的那个好朋友，我们的晴光，还有 Boy 上跟 Frank， 还有 Hunger 上 K 九上 ，Nico Passer 上跟 Nico Nicker Nico Inglier 上，还有这个 Redback 上，还有阿瑞跟 Tolofu 上，跟其他有在收看我们朋友的观众们哦。我们的直播是日本大名哈，是由台湾跟日本朋友一起所开的一款这个直播的节目哈。如果各位有兴趣的话，可以 follow 一下我们的 Twitch 台 ，OK， 好，搜寻 Japan Big Gamer 就可以看到我们台了。好，感谢各位，那我们的直播这个 PlayStation VR World 就先到这边了。好，感谢各位，大家先休息啊，晚点如果有时间，我们再做新的直播。好，也谢谢顾立商，我们直播间到这边了，感谢各位。顾立商，我是开商的。好，那先休息一下吧，感谢各位，拜拜，拜拜。